一个被称为怪物的神秘人，首先看到一张很大的那个肿瘤，找不到这个人在哪里。一个医学上史无前例的象人，这个肿瘤那么大，我一辈子从来没看过。他为什么会这样？这些年他又是如何生活过来的？他的生命时钟随时会停摆，谁来拯救他？且听王刚讲故事，象人黄春才。 我想有个词儿您可能听说过，什么呢？点击率，其实就是指网络上的点击次数。哎，跟这个电视台的收视率也差不多。点击率越高呢，说明关注度越大。不久前呢，有条新闻的点击率差不多创了记录了。多少呢？说出来啊，当时真是吓了我一跳，6亿次。那究竟是什么事儿能引起这么多人的关注呢？5月的一天，阳光明媚。 广州傅大医院的院长徐克成和往常一样呢，准备开始当天的工作。这时候啊，电话响了，是一个多年不见的老朋友打来，寒暄了几句之后呢，这老朋友啊，突然冒出了一句话：“我们村子里面有一个外星人，外星人。”他说：“你是不是去下去看一看？”徐教授是个严谨的学者呀，所以他随口就回了一句：“你可别拿我开涮了，外星人我可研究不明白。” 本来当成是个玩笑，可电话那头说的是煞有介事、信誓旦旦。你不信？那我给您传个照片过去。没办法，那就看看吧。徐教授呢，心不在焉的就打开了电脑，结果当时就被传来的照片给惊住了。哎呀，我说简老师，我肿的那么大，我一辈子从来没看过。 吃惊不假，但徐教授可没糊涂。他心里话，这哪是外星人啊，很显然就是个病人，而且病得很严重。啥病呢？这种类型的病人呢，在医学上有专有的名词，他们被称为象人。什么叫象面人？就是一种巨大的面部的神经纤维瘤，这种神经纤维瘤啊，长在面部。其实徐教授对象人并不陌生。 就在这个电话打来之前的一个月，他还成功的给一个马来西亚的象人做过手术。不过相比之下，眼前这个象人简直就是超级象人了。您也都看见了，他的面部啊已经完全变形了，肿瘤大的完全可以用恐怖来形容，都垂到腰那儿了。徐教授尽管见多识广，但还是被吓了一跳。 他还没缓过神儿来呢，又被吓了第二跳。怎么呢？电话那头啊，突然提出一个要求。他讲：“你能不能治疗啊？”我说：“小李，你别开玩笑好不好？”我说：“我已经不想再治疗这么大的下面人了。”我说：“马来西亚的下面人已经闹得我半条命都没有了。”我说：“这个下面人大50到100，能治疗吗？” 我说不行不行，千万不行！我说千万你不要去，再去把他送到我们医院来。徐教授的想法也不难理解，他心里明镜似的，行医这么多年啊，手里也算有了金刚钻了。问题是，眼下这瓷器活可是太难太难了，揽不起呀！这要是强行治疗，病人很可能死在手术台上，而且自己的一世英名弄不好也就毁这儿了，不能轻易冒这个险。 总之吧，徐教授一口回绝了。哎，这事儿呢，咱先放下，回过头来呢，再说说这个象人，他怎么就长成这副模样了呢？这些年来，他又是怎么过的呢？象人名叫黄春才，今年32岁，家住湖南郴州。您能想象他脸上的肉瘤有多么大吗？足足有57厘米长。 下摆周长更是高达97厘米，快1米了。您琢磨，这是多大的负担呢？啊，即使是简单的走路，黄春才呢也要先抱起肿瘤才能困难的移动。由于常年的压迫，他的脊椎啊都快弯成90度了。
加上肿瘤呢一直在和他的身体争营养，黄春才的身高只有1.35米。您都看见了，每次吃饭呢，对于黄春才来说，那是一次痛苦的折磨。他得先把巨大的肿瘤放在桌子上，还得艰难地扒开嘴，才能把饭囫囵半片地滑了进嘴里去。他的牙齿早就脱落了，只能靠牙床来咀嚼食物，而这也是那可恶的肿瘤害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你是吧？是，跟你签到过。这你旁边的都是谁啊？旁边是我姐姐。姐姐，这位是你姐姐。是。这个是你弟弟。是我小弟弟。哦，这个旁边是你爸爸妈妈。是。哦。这是一张已经发黄的老照片，也是黄春才童年的全部记忆。没事的时候，他总是把照片拿出来看看，那里藏着他的童年，也藏着他的苦难。黄春才从生下来半个月左右，他就头部有点歪。等到黄春才2岁的时候，右脸就明显比左脸大了一号。再往后，他左眼周围的组织已经大得像个拳头了。家人这才慌了神，带着他去当地一家医院检查，还去过长沙人民医院。结论都一样，神经纤维瘤。其实啊，这个病诊断并不难，差不多的医院呢，差不多的医生呢，也都能看出来。要命的是，这病啊，没法根治。所以医院呢，当时就撂下了一句话：这孩子啊，活不过10岁，领回家去好好照顾吧。家人听了这话呀，伤心那是肯定的，但又没别的办法呀。最后只能按照医生的话去做了，全家人省吃俭用，好吃的好穿的都留给了黄春才了。家人合计了，孩子活不过10岁，别让他屈着。黄春才在一天天长大，医生叮嘱的那个日子也一天天临近了。每翻一页日历，全家人都心惊肉跳。终于黄春才10岁了，家人正提心吊胆呢，又来新问题了。春才的母亲竟然也长起了肿瘤。难道这病还会传染？村子里炸锅了。而这时的黄春才怎么样了呢？他还活着，但脸上的肿瘤开始疯长，甚至一天一个样。他遇到的话，一去的都吃都去，遇到的往上跳，往上跳遇到的话。似乎成了恶性循环，到了最后，黄春才连走路也开始变得十分艰难了。这时候，家人们好像也明白过来了，根本不是什么传染，是遗传呐。肯定是100%是家里遗传，因为他的妈妈身上有好多坨坨坨的。病因是明白了，黄春才也没像大夫预言的那样活不过10岁，可他脸上的肿瘤一直在不停地疯长。转眼黄春才已经31岁了，肿瘤也生长到了难以想象的地步。这么说吧，好几次差点把他憋死在睡梦之中。发展到最后啊，黄春才只能抱着肿瘤坐着睡觉。啊，您说这是人遭的罪吗？父母实在看不下去了，求爷爷告奶奶，四处托人，这才找到了曾经治疗过象人的徐教授。介绍完黄春才的情况，朋友末了啊扔下这么一句话：这人呢实在是太可怜了，能不能帮帮他？电话就挂了。可徐教授的内心却没法平静了。我一看到这个黄春才，我心里很难受。我一下子这个原来这个拒绝治疗的这个防线啊，又开始崩溃了。其实大伙儿从徐教授的面相上也能看出点啥来，老先生长得是慈眉善目啊，咱也不说救死扶伤是医生天职的大话，最起码要有颗悲悯同情的心吧。要我说呀，这是医德众多元素中
最根本的一条。徐教授最后做出决定，马上把黄春才接到广州检查。随着检查的深入，医院的医生和请来的专家们发现了一个更为可怕的问题。说着容易，做着难。这个肿瘤想切除没那么简单呐。前所未有的巨大肿瘤如何切除？也可能几秒钟之内就会一下子大量出血就死掉了。走出大山，黄春才又怎样面对世人的目光？他有30多岁了，但他还是一个童星。王刚讲故事，相人黄春才正在播出。多少年了，相人黄春才第一次走出了自己生活的村庄，来广州治病啊！外面的世界是那么新鲜啊，高楼大厦、汽车、地铁，他的人生会不会因为这次旅行而发生改变呢？但检查结果却不容乐观，他会侵犯到邻近的器官，在面部啊，他会侵犯到脑子里去，他会破坏眼睛。破坏这个鼻子，破坏嘴巴，甚至影响到气道，引起呼吸困难，引起了吞咽困难，吃饭很难吃进去。所以这样的病人啊，如果不治疗，不仅仅是一个容貌问题，也不仅仅是一个生活质量问题，很可能在很小的年龄，比较年轻的年龄的时候就因为这个肿瘤的不断的侵蚀而死亡了。这么跟您说吧，黄春才的左眼球已经完全被肿瘤吃掉了，而且肿瘤正向其他组织侵蚀，包括脑、气管、肺。通过了 CT 啊、磁共振啊这些检查，我们知道这个肿瘤已经往他身体内深部进行侵袭了，侵袭到颅内。颅骨已经破坏了，所以脑子有一些水肿啊，代谢性脑病啊，还有侵袭到呼吸道，所以他的呼吸有受压迫的表现，困难。这些还只是潜在危险，眼下最关键的是黄春才的肿瘤里血管分布非常密集，血管的数量已经超过了主要脏器血管的数量。这又说明啥呢？听徐教授一解释，您就知道问题有多严重了。不用这个肚布来给它测一测啊，看看每分钟有多少血液流进这个肿瘤，所以发现啊，一分钟之内大概有3000毫升的血液流进这个黄春才的这个肿瘤，也就是一分钟啊，这全身的血液都要流过这个瘤子，流过一趟。这个就意味着怎么样？那个肿瘤里面都是一包血呀。假使你切掉的话，一不小心，也可能几秒钟之内就会一下子大量出血出来就死掉了。咱说白点吧，黄春才的肿瘤啊，就像一个充满血的大气球，所以医生们讨论了好几次，结论是这个手术不能做。原因也很简单的，弄不好等于提前要了的命。医生决定放弃治疗，可病房里的黄春才并不知道这个残酷的消息，他还在做着一个美丽的梦。梦中啊，他重新回到了那张早已模糊了的照片时代，梦中他有了一张和正常人一样的脸。这是我家人，但是我也坚持下去，如果黄春上天就可以。30多年来就从来就没有开心过，是不是啊？是。30多年从来没有笑过。不能笑。不能笑。这是谁送给你的？这个是我自己送给我的。是不是保佑你早日康复啊？有可能。他没有告诉你啊？他没有。我们有个花园，他出去走花园。他不去，他白天不去，他为什么？他说怕把别人给吓到了。其实他人心里是很善良的一个人，他知道他现在这个情况应该是很丑陋的一个。他出去，他怕把别人吓到了，他白天不出去。
这就是黄春才。听到这儿，您说他是让我们可怜呢，还是可叹呢？当一个人心灵纯洁美丽的时候，所谓的丑陋就不再成为天堑鸿沟。平时在家里，黄春才不但会帮家里干些活，还时不时的和村里人呢打打牌、下下棋。也许是上天眷顾这个可怜人吧，黄春才的纸牌打得相当好，他用人品牌技缩短了自己和村民的距离。你怕不害怕？现在怕不怕？和春才在一起玩的是他的侄子，从孩子的脸上我们看不出任何恐怖，相反两个人相处的是那么温馨自然，这仅仅是因为亲情血缘吗？虽然他有30多岁了，但是他还是一个童星，真让我们很感动的。比较纯洁的一个心。对，比较纯洁，而且他很善良。那段时间不是四川大地震吗？他看电视的时候他都哭了，他说我不知道我能为他们做些什么。他就问我这么一句，我说你不用为他们做什么，你只需要你好好的活着，就是已经帮到了他们。他嗯，我一定会好好的活下去，我比他们要幸福多了，比他们庆幸多了。您听了这话心里是啥滋味呢？护士们当时心差点没碎了，用他们的话说呀，这黄春才纯的就像白纸一张，而且是那种从来没有受过任何污染的纯洁。起初呢，这些护士啊多少还有几分惧怕，渐渐的这种惧怕变成了同情，然后升华成了感动。同样被感动的还有徐教授，他召集了专家对黄春才再一次进行会诊。会诊的时候，专家们还是不停地摇头，眉头紧锁。就在这时，徐院长突然上前两步，把黄春才的肿瘤抱了起来。我一抱起来，就会发现啊，这个瘤子的根部啊，有一个脖子，有一个颈部，有这样一个颈部。当时我脑子里就想了，啊，瘤子虽然很大很大，但是根部啊，并不是太大。哎，这一抱，抱出了一个医生的素质，也抱出了一个老人的感情，更抱出了一个惊喜。怎么呢？徐教授发现呢，虽然是肿瘤很大，但是它就像一棵大树，有个根部。要是从这儿切，哎，不就有戏了吗？可这高兴劲儿还没维持上一分钟，徐教授又犯愁了。肿瘤哎，就算可以切除，但出血问题怎么解决呢？哎，他突然想起来了，有样东西没准能行，啥呢？冰。这是一种叫做亚氦刀的冷冻技术，是一种针型装置，它非常细小，能够进入人体，并且能在针头部位将氦气瞬间冷冻到-150度，先让肿瘤局部结冰，随后猛然升温，再将冰冻的肿瘤融化成水，最后被自身组织吸收。如果在黄春才肿瘤的根部插入一排亚氦刀，这样就能阻断身体的血流流入肿瘤，从而达到止血的目的。为了以防万一，徐教授还采用了介入技术，就是把针尖大小的钢珠啊注入到黄春才的血管里，干啥呢？用来堵住供应肿瘤的血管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手术方案也确定了。可就在这时候，黄春才却提出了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啊？他说他要回家。徐教授当时有点纳闷了，你不会是打退堂鼓了吧？哎，你这一走，那我们的工作不都前功尽弃了吗？黄春才啊，你到底是咋想的呢？嗯，你要干啥呢？临近手术，相人黄春才突然提出回家，是临阵脱逃还是另有原因？相人到底怎么了？手术能否顺利进行？王刚讲故事，相人黄春才正在播出。李白全能侠出场啦！哇，
能量因子增加30%，洁净升级。新一代不伤手配方，健康再升级，全家更健康。不伤手的立白双重升级上市。中重传统，西重科研，中西合璧，佳洁士汉草萃更添汉草精华，清热去火，清新口气，标本兼顾。新校服，这是旧校服啊。汰渍能洗掉顽固污渍，让旧校服也能像新的一样白。有汰渍，没污渍。燕京啤酒，为中国干杯！辽宁电视台广告垂询电话：2318-2888。冰爽，你敢不敢？体验高露洁冰爽，让无数冰爽珠子在嘴里尽情冲击，冰爽口感，前爽未有。高露洁冰爽牙膏，冰爽你的感觉。燕京啤酒，为中国干杯。一切准备就绪了，手术方案已经确定了，可相人黄春才突然提出要回家。这是临阵退缩啊？还没开刀你就怕了？医生们心里话了，这么些年你都挺过来了，还怕这几个小时的手术啊？在一片误解声中，黄春才开口说话了。他跟我讲，他说这个手术我知道你们会努力的，但是开刀总归是有危险的，我也许看不到我的父母亲了。我希望在开刀之前回去能看看我的父母亲。哎呦，黄春才再一次打动了为他动手术的医生和护士们。在医院的护送下，黄春才回了老家。在那间生活了31年的屋子里，黄春才度过了一生最难忘的夜晚。手术都有风险，就算做了个万全的准备，也可能出现意外。何况自己的病情啊，又那么严重。又见了父母一面，他似乎心里轻松了不少。他觉得自己这回可以安心坦然地迎接手术了。谁也没有想到，手术还没有正式开始，意外就发生了。原来黄春才的气道啊，和普通人截然不同，弯曲变形的非常厉害，几乎成了一个迷宫啊。用来维持他呼吸系统的气管插管根本插不进去，这就意味着麻醉状态的黄春才很可能憋死在手术台上。但是我就想了一个办法，用氧气，高压氧气在气管镜的前端打气，前面有压力，把前面这个通道就给用压力把它撑开了，以后露出了一条缝，通过这条缝看到了声门，看到了喉头，看到了气管插管，顺利地把气管插进去了。呼吸机终于运转正常了，黄春才暂时脱离了危险，手术可以继续进行了。故事讲到这儿呢，咱还得交代一下，到目前为止啊，还没有人能够说清楚肿瘤发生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，而这种神经纤维瘤呢，现在也无法完全根治。说白了，
就算你把它切除了，它还会继续生长。据说呀，有一个匠人已经做过31次切除手术了。当然了，长归长，该切除还得切除，否则不光是生活不方便，还很危及生命啊。尤其是像黄春才这么严重的，那更得手术了。第一次手术，黄春才身上最大的肿瘤被切除，重达12.5公斤。半年之后，黄春才又做了第二次手术，他的右侧巨瘤被成功切除，重达5公斤。与此同时，医生还为他的口腔和右耳实施了重新造型。20多年了，黄春才一直需要抱着肿瘤才能行动的生活宣告结束，他第一次解放了自己的双手。这种疾病不单是对他的身体上造成，最大的一个影响是心理上。黄春才在我遇到的这些病里面，他的病是最严重的，但是他的心理素质或者他的乐观反倒是最，我觉得是最坚强的。他对生命的渴望反倒是更强烈。黄春才还要做第三次手术，到那时候他的面部肿瘤才能全部被切除，到那时他将面临全新的生活，他的未来也会更加美好。不过需要说明的是，因为是神经纤维瘤，每次手术都意味着剧烈的疼痛，即使肿瘤全部切除了，神经性疼痛还会一直伴随着他，他只能用坚强的意志和对未来的憧憬来和病痛抗争。好了，让我们一起来鼓励他，祝福他。要说起来啊，通常不幸都有一个孪生兄弟，他的名字叫坚强。宁静的村庄里出现一位神秘的铁手怪人，他手现在变成金刚似的那么好使，钢筋、铁皮、橡胶，这个造型怪异的家伙竟然像真手一样灵巧，咱有的活都干不了，人家能干。他为何要将真手变成铁手？铁手背后又隐藏了怎样的传奇经历？且听王刚讲故事《铁手人》。一张 X 光片揭开惊人秘密，11岁女孩的心脏不翼而飞。别人的都不是这样的。11年来，头晕窒息如影随形，她每时每刻都面对死亡的威胁。随时会缺氧，有时候会突然缺氧发作。是什么让她痛苦不堪？她的心脏到底在哪里？且听王刚讲故事，失踪的心。